看这难得的画面，就是台积电董事长刘德英、总裁魏哲嘉跟创办人张忠谋难得同台。媒体问张忠谋先生，他对于盘中零股交易投资台积电有什么看法？他只说了四个字：乐观其成。那个总裁跟董事长他们接班之后表现，你觉得怎么样？这个我不讲。嘴上说不评论，但看得出台积电创办人张忠谋对他一手培植的两位接班人，台积电现任总裁魏哲嘉和董事长刘德英表现很满意。两人双双获选工研院新科院士，张忠谋还特地亲自到场祝贺，很高兴。让张忠谋感到开心的，应该还有股民对台积电的肯定与支持。因为盘中零股交易开放后，台积电连续两天蝉联人气王，27号成交超过55万股，还比26号多出一倍，显示小资族对台积电很有信心。我觉得很好啊，很好啊，大家多的股东，很好啊。尽管今年有疫情影响，但是台积电今年前三季挟着7奈米、5奈米先进制程一路领先优势，营收与获利创新高。不错，还不错。对不起啊，请合影，未来会更好吗？当然会更好。乐观看待科技产业后市，虽然美国总统大选在即，政经情势充满不确定性，不过台积电有了张忠谋奠定的基础，以及两位爱将领导下，将持续扮演护国神山的角色。东森财经新闻叶子晶、杨昭新竹报道。